廣州話正音教學239。鴨鴨鴨。在那天加速跳到腳與他，我已習慣每個夜晚去了他，在兩腳之間終於可知道我熱情話，你知好好實晒，在那眼光接觸，我知，快將要沉淪沒說話，望向他卻聽到他說不要，縱使加快督察不再害怕，然後在2分就有否偏差，正是讓我擦出心掛掛，行着的他彷彿赤裸裸跟我話，熱情若冇變。